事的枝子不能离开葡萄树，若离了你，我们什么都不能做。我们没有一个人是为自己活，乃是为主而活。我们没有一个人为自己活，也没有一个人为自己死。我们若活着是为主而活，若死是为主而死。我们活活或是总是主的人，因为基督是我们的主。我们活活或是总是主的人，因为基督是我们的主。Yeah.
主啊，我们没有一个人是为自己而活，主啊，我们活在这世上有我们从神领受的使命，我们为彼此而活，我们为神而活，因为神你要我们为你的名，我们奔跑这条属天的道路，让我们彼此可以互相扶持，主在神的爱里面彼此的建造。谢谢耶稣基督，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我们是主的人，我们为主活也为主死，怎么办呢？主升天了我们看不见他，我怎么知道我是为主活，我又怎么知道我是为主死呢？好不好，接下来有一个祷告，我要邀请你为着你在教会生活里头有一位弟兄或姐妹，他的信仰常常让你觉得怎么那么不够成熟，他的信仰常常让你觉得怎么想法好像可惜了点，与真理的高度有一点落差。当你想到他的时候，我邀请你现在为他祷告，有一段祷告的时间，我们思念纪念那在信仰的旅程当中看起来他好像比较落后，或看起来他好像还有一步要成长的那些弟兄姐妹，我邀请你在今天早上的祷告一开始来纪念这一些弟兄姐妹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啊，是还是主特别主啊，我们要为着在教会里头的两位弟兄姐妹，信仰好像还有一些突破空间的人，可是我们觉得为什么他信心这么不够，所以说我们觉得为什么他这么软弱，所以我们觉得为什么他连这件事情都没想到。主啊，你要引领他们进入到水深之处，主啊，你要打开眼睛，能够得到看见，就是为什么你把他们带上，就是为什么你给我看见这个软弱，而且你又让他们带出来相信我，让他们能够接纳，你是来引领他们来。主啊，我真是为着我的弟兄姐妹祷告，有时候我觉得他好像差了一点点，为什么他在这件事情上会这样钻牛角尖，为什么他在那一件事情上还不够成熟。主啊，我们有一些分析，我们甚至有一些生气，有一些情绪，主啊，我恳求你给我你的爱，我恳求你给我新的眼光，就在今天早上，你的话要亲自的帮助我再一次找回与他们连结的路。Amen. 你的话要再一次的给我真理的教导，让我知道我该怎么样用合一的眼光看待他，也看待自己。Amen. 我们这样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名求， Amen. 我们在今天早上要来一同思想罗马书第十四章第一节到第六节，第一节到第六节，我先来读这一段的经文。神的话说，信心软弱的你们要接纳，但不要辩论所疑惑的事。有人信百物都可吃，但那软弱的只吃蔬菜。吃的人不可轻看那不吃的人，不吃的人也不可论断吃的人，因为神已经收纳他了。你是谁竟论断别人的仆人呢？他或站住或跌倒，自有他的主人在，而且他也必要站住，因为主能使他站住。有人看这日比那日强，有人看日日都是一样的，只是个人心里要意见坚定。守的人是为主守的，吃的人是为主吃的，因他感谢神。不吃的人是为主不吃的，也感谢神。那弟兄姐妹，在这段经文讲得很清楚，在神的家里头有信心软弱的人，有信心刚强的人。如果你是刚强的人，你怎么样看待软弱的人呢？如果你看这件事情 OK 的，你怎么去看待那件事情同样另外一群人就觉得不 OK。 在十多年前我还在神学院读书的时候，那时候我在新加坡读书，我的学校有一个很严格的规定，我的学校是非常重视这些伦理见证跟榜样的。比如说我们弟兄是只能穿长裤不能穿短裤的，然后你的 脚趾头不能露出来，你一定要穿袜子的， OK, 你穿凉鞋还要穿袜子，进图书馆的时候要包得好好的，姐妹的裙子是要过膝盖的。我们的学校有一个原则，你看电影都可以看，但是你不能看 R 级的电影，就是限制级的电影。有一年恰巧出来了一部很精彩的电影，我决定我要打破校规，我决定我要找我的同学打破校规。哇，这件事情被院长知道了，当然他知道已经是我们看完电影回来。什么电影呢？那部电影呢叫做《辛德勒的名单》，而这部电影被列入 R 级的。那时候我不太服气，因为我自己是读广播电视背景出身，我实在受不了那个保守的看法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那个电影里头有裸露的镜头，
那我就是很不服气，因为我说这个裸露的镜头基本上你看到不会有负面的想法，因为他在集中营那么残忍，被强力水柱冲，虽然那个是大画面的场景，没有那个放大的镜头不会让你想歪了哈。我就是很想要跟我的神学的院长 argue， 我说哎呀，这么好的电影，这么艺术性这么高的电影，这怎么可以哈？怎么可以这样子？我的院长有一次在早会的时候，早上聚会的时候，他就说，我们当中有神学生去看这部电影啊，也有一些教会的弟兄姐妹，他们为了这部电影推出来哈，有一些传道人不能看，有一些意见，甚至有教会的同工寄了两张电影票给院长，教会有弟兄姐妹寄了两张电影票给我，要我去看这样，那院长说他不看。坦白说，那个时候我的心里面完全不能接受，我就说，哇，怎么那么保守啊？这个事情你看了，你去戏院看了，那出来人家会因为这样跌倒吗？辛德勒的名单这么人道主义的一部电影，为什么要因为这样而有这样，不是很可惜吗？但我的院长没有回答我的问题，但是上帝做了一件很奇妙的事，我有两年的时间到了一间弟兄会的教会实习。我第一天去这个教会实习的时候，我就开始有点不自在。为什么？因为所有的姐妹都蒙头，这个跟我以前去做礼拜看到的光景不一样。我们的姐妹烫头发的烫头发，染头发的染头发，可是到那边看到，哇，姐妹都蒙头，虽然像这个裤子可能是穿 Bermuda 穿那个短裤啊，但是海滩热裤，但是上面都蒙头。我就觉得，为什么要蒙头呢？开始的时候又开始 murmur， 开始觉得开始有意见的时候，为什么？但他们又不能说他们错，因为他们按照圣经的真理而行，不是吗？这个不是校规哦，这是圣经的真理。因为姐妹要蒙头，我那个时候就开始有很多心中开始有一些想法，但是我没有能力说他错。虽然圣经的解释可以有不同的方向，但是他们的的确确尊重圣经。在这个教会久了之后，我又发现很多很有趣的事情。譬如说，姐妹是不能站起来带全教会读圣经，只有弟兄。教会里头没有庆祝圣诞节，只庆祝复活节。我开始看到很多我觉得我可能过去的教会生活所没有的经验，可是上帝却透过在那里的实习，透过在那个地方和弟兄姐妹生命的互动，我看见了很多我以前没有看见，我听见以前我听不到的，我学到了很多我以前学不到的。我重新再回想我在看那部电影的时候，我到底在抗争些什么？我重新在思想保罗在这段经文里头，保罗说，信心软弱的你们要接纳，但不要辩论所疑惑的事。经文一开始好像给我们看见有一种叫做信心软弱，对不对？换句话说，另外一边叫做什么？信心刚强。没有错，经文告诉你说，信心刚强的人，那个相对于信心不软弱的人，你不可以轻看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神已经接纳他。第三节，然后第四节给我们看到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，说你是谁竟论断别人的仆人呢？原来隐藏版的信心刚强是被放在上帝的面前，当你要自以为刚强的时候，立刻被上帝提醒说 No， 你是谁竟敢论断？你知道对方是谁吗？对方不是你论断的人，对方是神的仆人。原来当我们自以为刚强而论断那我们觉得软弱的人，保罗提醒我们说，在这里其实没有刚强跟软弱，在这里要思考的是，我们都站在上帝的面前。当有时候我们觉得我们好像比别人知道的多一些，我们因为知道的多一些，我们就好像比较自由，因为凡事都可行嘛，对不对？可是为什么偏偏在这个地方，我们却看见有一群人是愿意把自己的决定权绑在那软弱的人身上？理论上他的软弱，我应该要帮助他刚强，我应该要告诉他说，你不要这么软弱才是。
但为什么我需要为了他的软弱而决定了自己的行为呢？那这是保罗给我们看见一个非常特别的，有一个原因。第六节说，守日的人是为谁守的？为主守的。吃的人是为谁吃的？是为主吃的。讲到后面，吃是为主吃，不吃也是为主不吃。我们因为是为主活，所以我们不再有论断人的机会。也因此接下来的经文我们才有办法明白。第七节，我们没有一个人为自己活，也没有一个人为自己死。我们若活着是为主而活，若死了是为主而死。所以我们或活或死，总是谁的人？主的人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神的国不在乎吃喝。这段经文14章的经文告诉我们，17节，因为神的国不在乎吃喝，只在乎公义、和平并圣灵中的喜乐。弟兄姐妹，深愿神的国在我们当中，我们不被吃与不吃，哪一个服事参加或不参加所绊倒了，因为我们都是主的人。我们在今天的祷告里头，我邀请你，求上帝光照我们某一个自己常常引以为傲的事情，也光照我们某一件事情自己常常自卑或胜不过的事情。在这一件事情上，我们懂得把自己全然交在神的手中。求神光照我们的骄傲，光照我们信心刚强的地方，也光照我们信心软弱的地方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啊，是的，主，再次求你的话语向我们显灵，光照孩子们。我们是不完全的，是软弱的，我们总是会错的，错却的路还多。孩子要将自己最最刚强的教导交在你的手中，我们就能论出我的德高，让我知道如何为主而远不守主，为己的软弱刚强，要做主的殿前女里。主啊，是我们自己，就是为了话语，也为了我们弟兄姐妹的见证。亲爱的主啊，这是一切要对。主耶稣，孩子，谢谢你。主啊，在你看来，软弱跟刚强都不是因为我们能行出与否，软弱刚强其实在你看来都是一样。主，我们没有一个人可以 在你的面前站立说我是刚强的，因为神，我们没有办法靠自己刚强。帮助孩子们，主，当我们定睛在自己的能力，我的刚强，我的软弱上面的时候，我就越少看见神你在我生命当中的作为。主，愿意孩子们常常提醒自己，用神的眼光来看待我们自己的生命。主，使我们的生命因着神的眼光，因着神圣灵的带领，我们越发成为讨神喜悦的生命。主，让我们的刚强与软弱我们都卸在神的面前。主，不足的我们求神的圣灵不断的加添给我们力量。主，我们够的我们求主让我们有更多谦卑的心，愿意更多的摆上。主啊，让我们不依靠自己，让我们也不因为自己刚强或软弱我们就批评论断其他的弟兄姊妹。主，好叫我们的心真的所行出来的都是合你的心意，谦卑柔和，学你的样式。谢谢耶稣基督，谢谢你。弟兄姐妹，我们来跟神再做一个祷告，求上帝帮助我们有一个心智为他而活。我们不是要了成为刚强的人证明我们的信仰而活着，不是，就像那个法利赛人说，你看我不像他那样子。主啊，主要帮助我们，让我们单单为主而活，也因为这个缘故，我们愿意为主的缘故成为各样的人。在什么样的人当中我们就做什么样的人，刚强的人当中我们做刚强的人，在那些信心软弱的人当中我们与他们在一起。或许别人看我们是一个信心软弱的人，但没有关系，我们是为主而活。我们不要管别人怎么看，我们是为主而活，为了要得着人，好不好？我们求神帮助我们成为一个为他而活的人。现在主，你帮助我，让孩子要主再次宣告，不是我们一生的梦，不为别人，为我们，为自己，无论怎么样，单单为你生活。主啊，为了我们看见缘故是什么，主啊，让我们了解，让我们心来，让我们不能软弱，让我们彼此靠，让我们彼此彼此互相的连结，记住我们彼此之间的关系，建立的是一个超越爱、胜过一切的高赞。开始论断。主啊，帮助我们。让我们能够真实成为一个为着主而活着的人。主啊，因为我们的生命气息是你所赏赐的。主啊，我愿我们的一生都在你的计划里面，这就是我们生命的意义。主啊，恳求你，你帮助我们，让我们在面对很多每一天不一样的挑战的时候，主啊，有一个诚实面对自己的心。主啊，我们不是迷迷糊糊，我们不是随随便便，
主啊，当我们来到主你的面前，向你歌唱，向你祷告的时候，主啊，我们说的是真的。 Amen。 我们跟你是完真的，主，因为我们知道，主啊，你体贴我们的软弱，所以我们也像你一样去体贴别人的软弱。主啊，我们知道，当我们来到你的面前向你祷告，恳求你赐福给我们的时候，主啊，我们就不能够掩面不看别人的需要。是的，主。主啊，恳求你帮助我们，对待别人的标准跟对待自己的标准是一样的。主帮助我们，我们的生命真实的要为你而活，把别人的灵魂看得更加重要，因为我们知道灵魂是你所看重的。主啊，主啊，帮助我们，不循着我们一直以来的习惯去服侍，不循着自己以来习惯了的那样子的方式去礼拜，去对待我们周遭的这些弟兄姐妹。主啊，乃是更多的每一天的来到主你的面前自我省察。主啊，也在你圣灵的光照下省察自己，是不是我们的动机不够纯全。或许我们看起来我们做的东西是一样的，我们所行出来的是人人都要称赞人人都要赞美的，但主啊，我们若在你的面前站立不住，我们的动机若有一些是自以为意，是骄傲的，或是我们是自卑的，主啊，主啊，我们在你的面前没有办法隐藏。主，恳求你，你帮助我们，你不只光照我们，主啊，你不只让我们看见我们自己的软弱，主啊，当我们来到你面前祷告的时候，我们相信我们所需要的一切的力量你会加给我们，是你赐给我们力量，让我们能够胜过这一切的软弱和骄傲。谢谢主，听我们的祷告。亲爱的主，你的话告诉我们，我们务要追求和睦的事与彼此建立德行的事。主啊，你的话提醒我们不要因为食物毁坏了你的工程。主，你的话告诉我们，无论是吃肉或喝酒，是什么别的事，叫弟兄跌倒，一概不做才好。亲爱的主，你的话如果这样子对我们说，求主你光照我们的心。如果我们为了许多次要的事情争论，我们为了许多次要的事情在那里争论不休，主啊，帮助我们止息心中的怒气，帮助我们勒住自己的舌头，不说出论断攻击毁谤的话。主，好让我们在信仰的团体里头只努力做一件事，追求和睦，建立德性。亲爱的主，愿你建造一个彼此接纳的团体，因为我们当中每一个人都是为主活，也是为主死。同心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